听我师弟们说，你跟林阳很熟。对，我在球房碰上了程岩，他问你还好吗？他追过我。难怪啊。喂，总算是想起我来了。你去楼下球房找一下小果吧。这么晚了，我找你女朋友不太好吧？程岩在。师妹在呢，英国也在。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呢是英国，你六哥的老婆。果然是六哥这人。先回来，嫂子。我比你小，你叫我英果就行。英国，好听。